岁月悠悠，他把村长的嘱托打入心中。林海茫茫，他却把青春写在了他乡。从军路遥，心在远方。彝族战士建功锦名，却无法面对年迈的村长。中国武警基层记事之《爱在他乡》即将播出。祝福他，说他有出息了，这全军人真老啊！今天对于战士马日史初来说，是一个期待已久的日子。在做完了最后一场先进事迹报告会后，他将踏上回家的列车，探望久别的亲人。2年没回家了，挺想家的。我老父亲已经84岁了，身体不好。这次我获得了我们部队绿色卫士如意称号，挺激动的。部队特意给我假，让我回家看看。正好我也利用这次机会，把这些如意带回家，让家人们看看，让他们高兴高兴。马日史初，武警黑龙江省森林总队大兴安岭地区支队漠河大队14中队1班班长，出生在四川大凉山区一个贫困的彝族农民家庭。2000年冬，18岁才刚刚小学毕业的他，带着乡亲们的希望，穿上了军装，成为了武警森林部队的一名士兵。我当兵走的时候，我们那儿还是非常落后、非常穷的。我们村子就在大山深处，也没有公路，没有电，村子里面没有几个人会汉字的。我18岁，也没认多少个字，还算是村子里面学习最好的。村长就觉得我还是个好苗，就让我去当兵，在部队好好锻炼学习，回来以后当个村干部，带领乡亲们致富。我这一族就是13年，在部队干得很好，但是到现在还没能回去兑现村长的承诺，我始终感觉心里过意不去，很纠结。从小在大山里长大的马日史初，11岁那年就失去了母亲。饱受艰苦磨砺的他，入伍后为了实现老村长的嘱托，时时处处严格要求，刻苦训练。然而语言上的障碍却成了一道现实难题。这个下去看，小时候我就吃了很多苦，每天上学都要走几个小时山路，中午午饭就一个烤土豆。到了部队，我感觉生活太好了，所以说新兵连训练苦点累点，我觉得都不算什么。但是我的语言就却成了一个大问题。每天训练的时候，我只能模仿班长的动作，也不知道他在讲什么，动作总是比别人慢半拍。特别是上政治课的时候，我就发懵，字也不会写，话也听不明白。有一次班长喊我去水房拿个头布，他一喊我就说到，然后去拿个头布，我就说是，就跑出去了。在走廊转了半天也不知道干什么，又回来问班长，经常闹这种笑话。那时候就想，我就实现不了这个老村长的嘱托，然后我就下定决心，一定要
攻克这个语言的难关。为了跨越语言这道障碍，马日使出向自己发起了挑战。他买来了新华字典，从最简单的汉语拼音偏旁部首学起，开始了他学汉字、说汉语的艰难历程。学习汉语对我来说不能用难字来形容，应该说是很痛苦。别人休息的时候，我就自己口袋里掏出来小卡片，一个字一个字的读，坐在地上拿个木棍在地上一笔一画的写。每天早上我都听广播念发音，不懂的就找战友们帮助，有时候战友们给我说了几十遍，我也说不下来，记不下来，我都着魔了。当时我看见每个东西，我都想知道它叫什么，它是怎么读的，是怎么写。我翻烂了好几本新华字典，写了16本日记本。经过1年的艰苦努力，马日使出不仅能用汉字写日记、记笔记，而且已经能用简单的话语和战友们交流了。那一刻，他忽然感到自己真正融入到了连队这个大家庭。当我能用简单的那些语言跟战友们交流的时候，我心里面有好多话要给战友们说。那个时候我就感觉自己特别的幸福。得知马日使出回家的消息，老村长万分激动，走出几公里的山路，前来迎接他心中早已选定的接班人。这匹马不是普通的马，这是我们村里的地位的象征，不是一般人能享有的。当年沿海集母的时候，小燕达以用这种方式迎接刘伯承元帅，没想到今天我们老村长也用这种方式来迎接我真的有点不敢接受。妈，那我不敢。当时我心里很复杂的，我就没骑这匹马。我明白村长的意思，他想让我回来接他的班，但是我不能离开部队，我拒绝了他。但是村长又觉察到了我什么？乡亲们早早的就守候在了村口。当年他们也是用这样的场面，将他们心中的那份希望送出了大山。不好意思。我的家属们，你们辛苦了，你是我的亲人，我非常感谢你们。看到儿子胸前挂满了军功章，有着55年党龄的老父亲非常高兴。这位对共产党感恩不尽的彝族老人，得知儿子已是一名10多年党龄的优秀共产党员时，老人激动不已。提起加入党组织，马日使出有着一段刻骨铭心的记忆。2002年7月28日，一场罕见的森林大火席卷了内蒙古满归原始森林。武警森林部队5000余名官兵投入到这场与火魔殊死较量的战斗之中。
作为战斗班副班长的马日使出冲在了火场第一线。当时那火太大了，我从来没见过那么大的火。当时情况很紧急嘛，我们排就带着少量的火腿肠和面包就上去了。我们的任务就是死死地把山坡上那条火线就控制住。打了一天，后面没见阻击啊啥，我们嘴唇都绿了，汗水都出劲了。我们就带着一壶水啊，也不敢喝水，但是渴得不行了，把水壶嘴边一放，水就全喝没了。打了2天1夜的火，我们身上的火腿肠和面包都吃没了，后面气压还是没送上来。那时候浑身都没劲儿，走路都恍惚的，说话也没劲。那时候我们就一个念头，死意把这火控制住。8月14日傍晚，马日使出和他的战友们经过10余天的艰苦鏖战，终于战胜了肆虐的火魔，经受住了血与火的考验。当时火被我们扑灭了以后，那天晚上就下了一场大雨，我们衣服都湿透了，特别的冷。我们就捡了一堆柴烤火。我看到了那火苗，我就忽然想入党。我们彝族人对党太有感情了，党是我们的爷爷，是太阳。我记得我当兵走的那时候，我阿达就跟我说，你要是在部队能入上党，我觉得你就有出息了。当时我也没有笔没有纸，我就划了一块桦树皮，捡了一个烧黑的小木棍，在桦树皮上写上了我第一份入党申请书。我想加入共产党，党字还写错了，写成金蝉的蝉字。我班长笑了一下，然后给我改下来了。后来我排长说，你的入党申请书在火场上电台上报的。排长说，你是你们这一批兵里面第一个入党的。那时候我就高兴的不行了。到年底我表现得好，然后转上了士官，当上了班长。得知马日使出在部队取得了进步，族里的乡亲们就像过年一样杀猪宰羊为他庆贺。然而马日使出却始终为自己不能实现老村长的心愿而愧疚。老村长希望我回来当干部，但是我想在部队，我觉得部队更需要我。我把我的想法告诉了老村长，原以为老村长会生我的气，但是老村长看我在部队干得这么好，他特别支持我，理解我，让他在逼迫在这个部队上去继续前进。我们江浙的同仁，他在那边部队上逼迫，我们在家里把原来他这个同仁的这个位置给他扎起，也没有问题。其实这些年，马日使出从来没有忘记老村长的嘱托。在训练上，他苦练军事技能，成为训练标兵。至今5公里越野在支队还没有谁能破他的记录。在学习上，他埋头苦读，成为森林部队士兵理论学习之星和学习成才先进个人。当他看到地处北极漠河的冬季温室大棚养殖技术十分成熟时，他主动向领导提出到地方大棚里学习种养殖技术。几年的时间，他不仅掌握了各种种养殖技术，而且还为部队总结积累了许多南菜北种、梯次养殖的实践经验。
解决了漠河大队的官兵们冬季吃不上新鲜肉菜的难题。当时我还是想学一门技术，我想让我们村里面富起来，也想让战友们在冬天能吃上新鲜肉菜。我们冬天防火任务不太重，我就一边学一边干。我最多一次养了70多头猪，而且这一猪不是一般的猪，很多都是野猪。一次上山打火的时候，我们在山上发现了一头受伤的小野猪，当时的野猪的小猪蹄儿都快被铁丝勒断了。我们看着它很可怜，就把它带了回来，交给了马二使出。他把他的伤治好了之后，我记得当时小野猪天天跟着马二使出屁股后边跑。等养大了之后，我才发现是这头野猪又大又壮，它是一头公猪。我就想能不能和家猪杂交一下，我觉得这样杂交的猪应该长得更大，出肉率更多，而且抗病能力更强。所以那时候我就琢磨和家猪和野猪圈在一个圈里去试了，结果还真行。等母猪生小猪崽的时候，马二使出干脆就抱着被子钻到了猪舍。那个时候战友们都不愿意跟他站在一起，因为他浑身都是臭味。太给力了，那头老母猪一次就生了17头小猪，那是我们师傅长高兴坏了，真的太成功了。马日使出的艰辛付出，让他成为了总队有名的重养殖能手，大队也被总部评为了农副业生产先进单位。这名在火海一线冲杀出来的灭火尖兵，没想到又成了后勤战线上响当当的养猪大王。大秋天，优秀，他们过新年。老村长的理解，再次给了马日使出莫大的激励和安慰。马日使出也跟老村长说，他要把他在部队学到的种养殖技术和经验寄回家乡，帮助乡亲们致富。就要归队了，马日使出忘不了要去拜望一下他的干爹。其实他的干爹就是这块黑色的岩石。按照彝族的习俗，孩子生下来为了平安健康，都要拜一块石头为干爹，这是母亲当年为儿子选定的守护神。就在马日使出当兵走的那一年，这块石头的缝隙当中莫名地长出了一棵小树。13年后的今天，它已经长得枝繁叶茂，葱郁挺拔。马日使出从小就对树充满了特殊的情感，这种情感也一直伴随着他走进警营，走进那片广袤的兴安林海。我觉得森林官兵就是树木的守护者，是绿色生态的保护神。火在我们彝族心中是很神圣的，它可以给我们带来生命，带来光明。我们彝族有个节日叫火把节，把火把点到玉米地里，地里虫子就没了，玉米就得到了丰收。火就是我们心中的神，我们很崇拜它。但当那无情的大火破坏了生态，烧毁了森林的时候，我的心里就特别难过。作为一名森林战士，我就和心中的神抗衡，去保护我们绿色的家园。马日使出就是带着对大森林的特殊情感，苦练扑火本领，扑火中使用的各种装备样样精通，对各种地形、气候、温度、植被等条件下的扑火规律了如指掌，对各种火情的处置战法应用自如，成为基层过硬的执勤能手，训练标兵，成为最具实战经验的尖刀班长。
当兵13年，马日使出已经记不清经历了多少场山火的洗礼。每次战斗，他都冲锋在前，火烤的黝黑永远刻在了他年轻的脸庞上。入伍以来，马日使出先后6次被评为优秀士兵，7次被评为优秀士官，3次荣立3等功，2次荣立2等功，被评为优秀共产党员、全军学雷锋先进个人、100名好班长新闻人物。2012年被森林部队树为绿色卫士。马日使出想家的时候，喜欢走在大森林里的这条小路上，唱起母亲曾经唱的这首歌。也许他是在用这种特殊的方式向遥远的家乡诉说衷肠。日子古旧，马知不打你了，心心不过啦。犯罪嫌疑人残忍施暴，下手不识海，手段之残忍，令人发指。小子看到他特别害怕，躲都躲不赢。武警官兵紧急出动。犯罪嫌疑躲进那个小屋里，那有什么条件？有什么困难？你告诉我们。犯罪嫌疑人能否被擒？中国武警特别行动之《血情》下期播出。